胖子大都会嫌弃自己腹部肉太多，而每次减腹都以失败告终，这腹部的赘肉就这么顽固呢？今天小芝奉上三个减腹技巧，让腹减得更轻松。瘦腹技巧一，软腹不揉腹，能促进脂肪燃烧，还能让肠道加速蠕动。小芝所说的揉腹可不是瞎揉瞎按，是要顺着腹部的穴位进行揉动。腹部的穴位也是非常的多，其中一个穴位叫带脉，只有把带脉揉通后，腹部的血液以及脂肪会带动着燃烧。我们来看看怎么揉腹。揉腹动作一，揉腹动作二，每天可以揉腹十分钟，晚上早上都可进行揉腹。揉腹能消除腹部赘肉，早上揉腹还能促进毒素排出，晚上揉腹还能安神安眠平肝火。瘦腹技巧二，把控好食物热量。之所以会造成腰腹瘦，跟你无节制摄入热量有关，因为热量摄入过多就会变成脂肪堆积于腹部。既然做好减腰腹的打算，那饮食就不能像之前那样不加节制。如果你是女生，那每天热量摄入就控制在1500卡，男生则把热量摄入在1800卡。如果挤不住，那就用本子记下，并且要告别你最爱的油炸食物、蛋糕、饼干，反正就要拒绝能让你发胖的食物。瘦腹技巧三，收腰腹运动。瘦腹运动有很多种，一定要坚持运动。下面三个甩脂运动请收好，每个动作重复三组，每组数量25个，组间休息60秒。运动一，动作二，动作三。关注全球健身号获取一周瘦4斤新手健身计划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